好喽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阿润才的生活，应用品开箱喽。Well High 的这一个叫做什么呢？一单元 IGT 茶盘，是一个一单元，二十五 cm 乘三十六 cm 這样子的一个咳咳茶盘哦，就是一个什么材质呢？不锈钢材质。OK，重量呢大概是一点四五公斤。好吧，箱子打开来看看，就是 Well High SWS 的这个品牌哦。 好，首先呢，第一个很亮眼的呢，就是它附送了一个很大的一个一单元 IGT 的一个包包哦，哦，就可以把这个茶盘很好的收纳起来。好，打开来看呢，就是这样子哦，是有这个海绵的这一个保护的，而且这里还有一个有拉链的一个间隔哦。好、哦，它的厚度呢，大概有可能有五六六六 cm 六七个 cm 的一个厚度吧，哦。 所以是呢，有这样子的一个把手的提袋哦，还有这个 S W S 这样子的一个 logo 在这里哦。然后我们把这一个茶盘给拿出来看看吧，哦，是保护的很好哦，有这一个发泡套的。 整个东西就这样子拿出来咯，是感觉非常有这个啊分量哦。上面呢就刻刻了这个非常大的这个所谓 IGTU n i 在这里。哦，然后呢这个茶盘呢它是分成两个部分哦。哦，首先呢是上面的这个部分哦，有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点点的矩阵，上面就有 SWS 的这个标志。好。 底部的部分呢是这样咯，嗯，这里呢就有一些写的一些字样啦，呃，什是什么 s p e n d time together in the wonder of nature and experience the special moment with well hike，哈、哦，写的蛮好的，哦，非常漂亮，这样子的一个，哦，大家注意一下哦，它后面呢是没有出水孔的哦，所以它是一个可以渗水的这样子的一个茶盘，哦。 而且感觉呢，做工很精良哦，是非常的顺滑，没有任何的这样子的勾壑啊，或者是粗糙的地方哦。它的这个漆做的非常的好哦，感觉上是不容易沾上这个指纹的哦。所以整个造型，我们再来好好的看一看，就把这一个茶盘叠上去呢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哦。看到吗？有一定的这个厚度哦，可能大概有一寸。 这样子的一个厚度，好，嗯，这里要扣到这个 IGT 桌子的部分呢，也是很滑顺滑的，不会有倒刺这样子的情况。然后这里呢就有一个孔哦，所以就很方便的可以把这个茶盘给拿起来。好，整体的造型非常的干净利落、简单，就是 min imal, minimal minimalism 就是 well hi 的它的主题哦，就是叫什么呢？呃，极简主义吧。嗯，非常漂亮的颜色。 嗯，放在你的 I G T 的这个桌子上面，应该会是一个很棒的组合哦。好，这就是今天为你做的这一个开箱咯。就是 w i l d High 的这个 I G T 的这个茶盘。好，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拆机生活为你带来的录音用品开箱，拜拜。